再度回到新闻思想系。 热爱表演艺术，保持初衷的还要为您介绍这一位，名字叫杨世豪。很多人可能不少人在街头上或是网络影片上已经都看过他舞动20公斤重的大环表演，从非科班出身到如今成为技巧精湛的专业表演艺术家，能有现在今天不凡的成就，杨世豪靠的是十足的热忱，还有不懈怠的苦练。回首来时路。 还是菜鸟新手的他，一开始还曾经连吃了7天的晕车药，才顺利克服大环旋转所带来的晕眩感。靠着不放弃精神，坚持练习，他在欧洲出场了走红的滋味，最后还在亚洲达人秀一战成名。那么历经了严格的国际舞台洗礼之后，他现在转个弯，把重心放在台湾马戏上。 杨世豪融合了专长钻研创作，希望透过更多更多沉浸式的演出，让观众朋友体验什么叫真正的身临其境。 大环随着音乐节奏在地上起伏，仿佛又生命力般的律动，身体和大环融为一体，动作流畅，四肢腾空转动。杨世豪精彩演出引来热烈掌声，在台下的爸妈也深深被感动，让我耳目一新啊，整个的感觉跟跳脱之前他表演的那个层次完全。 让我想象不到。我在大环旋转的时候，感觉自己像是一个小朋友，就是5岁小时候的那种自己的感觉。那我就以这个去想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转变？我就想到了一个词，叫做时光机。我想到大环在旋转的时候，它其实就像是一个时间。 一直不停的旋转着。有别于炫技杂耍类演出，杨世豪这次带来直击心灵深处的艺术表演。他想象自己回到小时候，看到过去的纯真，过去的选择，也回忆起了他和大环之间的缘分。 脸上总是挂着笑容的腼腆大男孩，有一颗热爱表演的心。高中就读美工科系，但大学选了一条不一样的路。其实我在家里就是一个放羊的小孩，因为我大哥跟二哥的成绩都是那种建中啊，他们就是很会读书的人，所以他对他们对我的期待就是，啊，这囡仔爱耍啊，无去啊，就放生我，反正不要变坏，什么都好。他看他哥哥跳街舞，他觉得很帅。 他想学他哥哥，那结果他就去考什么那个体育学院啊，什么那些类似那种舞蹈系，结果很好笑啊，没有一家那个学校录取他。但后来有一次就是戏曲学院的那个老师打电话来，我接的，他说杨世豪，是我是他爸爸，他说啊那个我们现在哦，有被取第一名哈，是他有没有兴趣来读？ 杨世豪虽然形容自己是放羊的孩子，但内心总还是憋着一股劲，希望得到认同。杨世豪一开始练的是杂耍帽子，正当他信心满满走上街头后，却大受打击。观众回想不好，几乎没什么人对他的表演感兴趣。那我后来就因缘际会，朋友告诉我说：“哎，信义区里面有一个很厉害的街头艺人，叫胡启志胡老师，他就是演水晶球跟一个很大的大环。”那是我第一次看到大环，但那个时候我心里面只想着，是不是因为这个道具很大，所以很吸引观众来看？那是我第一个。 契机想要去碰触它，想要去练习它的。在旋转的过程中，逐渐找到对大环的热忱，相当享受过程。但面对这20公斤的大家伙，想掌控好可没那么简单。 那种训练、那种磨练的过程啊，真的是需要说，都会受伤一些什么的啊。就是看了药袋之后，我才知道说去关心他，去看他说。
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回来他都报喜不报忧的啊。他就是我觉得就很心疼啊，很心疼啊。破皮流血都还是家常便饭。杨世豪回忆，最痛苦的还是刚开始要接触的第一周。我转没几下，就是因为那时候想说要试着，像是学骑脚踏车嘛，我就一步一步慢慢踩，慢慢转。结果不对耶，我踩个二十几步，我开始头晕了。再继续，我想要再撑一下，再撑一下，那我就直接去旁边吐了。所以那个时候就想说，如果我会晕会吐，那是不是要买晕车药还是？都连续吃了七天，坚持练习，慢慢从不熟悉到专精，皇天也不负苦心人。2017年，杨世豪的表演在国际上被看见。其实2017年那个爆红对我来讲是很开心的，就是在法国那个影片很多人看之后，我是很觉得哇，我自己终于盯了这么久，终于被人家看见的那种感觉。可是到后面我发现，其实台湾对这件事情好像不是这么理解跟认识，所以。我慢慢的，我就把我的视野转到国际，我就比较少在台湾去做演出。欧洲街头表演的影片，网络上观看超过2000万次，但没想到在台湾的表演圈子里，雷声大雨点小。不过很快，杨世豪又迎来了第二次的高峰。你好，我叫杨世豪，我今年25、26岁，然后来自台湾。在电视节目上带来大环表演，震撼的演出让在场评审眼睛一亮。但这次的爆红对杨世豪来说，心中没有太多喜悦之情。尤其是参加了姚大人秀之后，就开始，可能是因为我讲了我来自台湾，有某一种价值认同，所以那个爆红对我来讲，我反而是没有这么的激动的。我反而觉得，哇，好像是一种某一种压力，但对我来讲，我就慢慢，其实我在疫情的那一年，我很庆幸有可以让我自己休息缓下来的这个时间，放慢调整自己的步调，用更多时间潜心创作，也开始和团队一起认真经营马戏之门马戏团。再一次，应该说在马戏台湾马戏存在的价值对我来讲比较像是我们想要让当代马戏这件事情它变得更有教育意义，又或是它本身就有带有一种冒险的特质跟游戏的特质，去在这个存在在这个我们生活的生活里面。马戏之门在跨年当天前往苗栗的晴美学演出，利用现场的装置艺术设计成飞行船事故情节，要找寻零件维修。今天是要带来一个一个参与式的一个演出，然后我们就是会因应现场的空间，然后我们去想出一个剧情结构。哦，感应到了，感应到了。好，那我们继续往前。它的概念就是来自于说。我们其实对于游戏安全的这一个安全性这一个词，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讲，已经限制了我们对于探险跟冒险的一个想象的追求。那我们就很希望透过用马戏表演的这种挑战生死啊，这种挑战危险的事情的那个边界，我们希望在这个里面去激发大家。哎呦，加速加速加速！啊，原来如此。沉浸式的演出让观众身临其境参与其中，激发想象力，带给生活不同的感官刺激，不单单只是娱乐好玩而已。这就是杨世豪做马戏团的理念，打破传统偏见框架。这也是他迈入而立之年后对从事表演艺术的最大感触。我很想跟观众分享，就是尤其是年轻人，千万不要觉得自己的路是白走的，因为你当下所做的每一个决定，它在未来你不确定是多久的未来，它一定都能够对你来讲，你一定会想到你以前有这样的累积，你会感谢你自己。杨世豪说，走在梦想的路上根本没有在想失败这件事，用心生活，感受生活是自己的座右铭，未来要带着热爱的大环和马戏之门的团队继续转向全世界。